天我们来拼个挖机吧。好的，我们上2期呢，我们拍了可拆卸工程车的那个2期视频，一个是混凝土搅拌机，一个是推土机。那么这期呢，我们来拍一款挖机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我们现在呢，先把它这个拆卸下来，然后我们再重新组装在一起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把两边的履带把它拆下来，然后需要注意的是呢，这里有2个这个螺丝，我们需要把2个螺丝同时拧开，然后才能把这个履带拿下来。这个是和混凝土搅拌机和推土机的一个不同的地方。需要把两边都同时拧开。好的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这个履带就已经拆卸下来了。那我们现在来拆它的这个底部。底部我们可以看到有2个螺丝，需要把它拧开。小心。好的，然后呢，接着我们把它的这个手臂拆下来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已经拆装完毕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怎么组装吧。快点，快点。加油！我们先把这个履带上去之后呢，然后用螺丝起把它拧紧，2个都需要拧紧。上完一边呢，然后我们另外一边重复同样的动作。好，那么它的底部就组装完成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的这个引擎部分，这个盖子这个部分把它装上去。装上去之后呢，然后用螺丝起把它拧紧。这个盖子它也是可以拧下来的。那么我们呢，可以把它抬下来，然后为了使它更稳固呢，我们要注意一下它的这个底部的话，我们需要把它拧紧。好了，接着我们上另外一半，上它的这个驾驶舱的部分。那么这个要注意的技巧呢，就是说你把它上去之后呢，要 hold 住它的这个上部分，然后同时用下面的把它拧紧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来装上它的这个手臂。装上去之后呢，把它拧紧。那么这样呢，它就有一个漂亮的手臂了。它的手臂可以抬得很高很高的，对的，可以这样的。好啦，那我们这样一个漂亮的挖机，我们就组装完成了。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，欢迎点赞、转发和订阅吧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